好，检查没有问题 ，OK 了。短短15分钟，最新的微创手术就可以改善你鼻塞或打呼的问题，这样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如果想要大幅改善因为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造成打呼的话，那则必须要做手术。传统的话呢，则有像是鼻甲手术、内视镜鼻中隔手术、切除扁桃腺与2循环水成型术、舌根切除手术等等的方式。但这些手术方式呢，其实都会造成术后的比较疼痛、不适，而且住院呢需要一些比较长的时间。我们有一些微创的方式呢，其实可以让我们手术过程更加轻松。以鼻子为例，如果我们是鼻塞的话呢，其实最常见的话是因为我们下鼻甲肥大造成的阻塞，而现在我们可以做的就是下鼻甲无线电波手术。可以想象中呢，它其实是在我们鼻孔里面的电波拉皮，我们用一根细针在我们下鼻甲组织加热收缩。这样子手术时间呢，大概15分钟，做完就可以回家了。另外，有些人呢，因为鼻塞、鼻过敏，常常的鼻涕倒流，造成呼吸时都特别不舒服。我们还可以再做后鼻神经烧灼术。后鼻神经呢，它主要就是掌管我们的鼻腔、鼻甲分泌鼻涕的神经。现在新的微创手术方式，我们也是用细针在我们神经附近做加热减敏。这样子呢，还是可以保持我们鼻腔湿润的功能，但是鼻涕不会像以前这样子像水龙头一样流下来。但有些人呢，他打呼不见得是鼻子的问题，他可能是因为我们喉头的肌肉呢，因为一些松弛的关系而造成呼吸的阻塞。那我们现在有一些新的微创方式，我们可以做止鼾雷射。我们是用雷射光点在我们的软腭、硬腭、悬雍垂、舌头等等的地方呢，我们用雷射光让我们的软组织加热、收缩、上提，这样呢是可以改善我们呼吸道的空间，而进而减少打呼的发生。建议大家，如果有睡眠呼吸中止相关的问题，一定要积极处理哦。它不只会影响我们的学习、记忆力，还会影响我们的心血管，甚至性功能。我是林伟杰医师，耳鼻喉科专科。如果你有打呼或是睡眠呼吸中止相关的问题，都欢迎来找我，我来帮你处理。